要进手术室了。拜拜，等你出来。啊，能进去啊？好，你记录一下你这出来了。刚做完，要往病房走，还昏迷着呢。咋了？疼啊？是难受啊？哪儿不舒服啊？皱个眉。我没打拳呢。办嘛？糖尿手术不想看我们打进来呢吧？睡了4个小时，现在麻药剂没有过，但是打完那个睡的药，我感觉还是有点技能什么的都没恢复好，我的腰部以下都是麻木的，现在。
这几天天天躺着，躺着也不让我闲着啊。有些人呐，这趁我病，他想背后坑我呀，趁我这两天不直播呀，我不在呀，这私信又开始私信咱家这些好哥哥好姐姐了啊，各种的抹黑我。哎，你说我你干嘛呀？有意思吗？如果你们选择从别人口中去了解我，那你们就不要看我啊！相信你自己的眼睛，你的心，不要真想了解一个人，不要从别人的口中去评他怎么样。我怎么样？我什么我都没做。但是如果在这个时候你要找我麻烦，你等我好了之后，你说我不得折磨你们？息事宁人吧，好不好？我不惹你们，你们也不要惹我了，好不好？我没那么多时间。好了，我就会照顾狗狗，给狗狗建设家园。别人的怎么做这个事儿我不知道，跟我没有关系。但是我只想把我救的狗狗照顾得好。每个人都有每个人的帮助和背后支持的人，但是为什么你那块儿一直都没有狗的改善呢？是不是？你想一下这个，自己思考一下吧。每个救助站都一样，你把这个真正用于狗身上用于多少，这东西是有数的。老天有眼啊，老天有眼。世界上别的我不知道，但是因果循环绝对会有。今天我就想告诉你们一件事儿啊，就是我虽然躺着呢，但是我比你站着我都清醒啊。你最后背后搞那些小动作呀，你能搞走的人都是什么样的人？都是那些我不知道，可能他的定力也就是那样的，能从人3言2语就被你勾搭走了。活一辈子半辈子了，你的心性就是这样的吗？你自己不相信你的眼睛，不相信你天天直播间看的，不相信视频上看的，你听人家别人3言2语，这就是你们活半辈子活了这么久的人，这是你们自己的一个思维高度啊，我无法去说。但是你们愿意相信就相信，我不能让所有人都喜欢我，但是我会喜欢我的人，不喜欢我的人，咱们自己做自己的啊，好自为之吧，不要触碰我的底线了，没开玩笑。你能做初一，我能做15，但是我不想跟你这样做。好好的做好你自己的救助，好好的啊。世界上救助狗的人很多，国内尤其更需要这些救助狗的人。可能有10个人救狗，有2个人是假的，但是不代表那10个人都是假的。哪怕就有1个是真的，你都得去支持他，明白吗？你要相信这个世界上是好人多，好人比坏人多。如果这个世界上都是一些坏人的话，那么咱们怎么生活？你的心是善良的，一切都是善良的；你心是恶的，一切都是恶的。取决于是在你自己的内心，你怎么看待这个世界，怎么看待这个事件。不是我怎么做，我什么我都没做，我只做了我自己应该做的，而是你们怎么去看待的这个事情。什么变了？你们自己的心变了。其实这个人什么都没有做，各种的猜想臆想。活着吧，没什么事的时候你们就躺在床上，如果真的感觉你们生活不如意的时候，你就躺在病床上，你想一想什么是最珍贵的。人活着一辈子，什么是有意义的？不是你们那些勾心斗角是有意义的。干点正事儿吧，
啊，能干到什么程度就做到什么程度，干点正事儿，当个人吧，好不好？拜拜。明天我给你们讲，你们不想知道我怎么去走上这条路的吗？不想知道我这一切吗？明天我给床上躺着，我把所有的事情我给你们讲出来。我正好你们也看不到狗了，我让你们更深的了解了解我为什么走上这条路，解你们的惑。有任何问题你也评论区里面留出来，我会给你们解答的明明白白。拜拜。